我要把我的车给那个 Samsung Flexible Solar Put Panel 给装上在我的车。所以首先我们一定要清洗我们的，要摆放那个 Solar Panel 的位置，要洗干净，不要有油迹。然后等一下我们要粘上一层那个黑色的贴纸，我们才把那个 Panel 放在上面。现在我在清洗着我的 Bonnet。OK， 这个就是Solar Panel 所来的东西了。这个是一个智能控制盒，这个控制盒是太阳能杀手的电箱，这个程度了，他们觉得满了，它就 cut 掉，它不会一直在充电的了。哦，这个智能控制盒来把那个电源给 cut 掉。哎，除了这个很贴心啊，它还有给一个这个挂水的，我们要粘这个粘纸嘛。OK， 这个粘纸我们要粘在我们的 bonnet， 太阳能板就放在上面。A few moments later. OK， 现在我们涂上一层宣布啊，肥皂水。车太高了啊。OK， 这样子它就不会粘了，有涂上那个肥皂水。挂水器，分一半一半来挂了，挂那些肥皂水出来。OK， 很简单的了。喜欢自己动手 DIY 的小伙伴们啊，可以尝试一下了，不会说很难。然后另外一边我们就这样推过去，你们看到中间这边它还粘不到吗？因为还有肥皂在里面呢，要等它干。假如有 heater 的话就最好哦。OK， 现在我们粘好了，唯有要等它干，因为没有太阳啊今天。2 hours later. OK， 现在我们把这个太阳能板的后面给抹干净先，然后要粘上这个双面胶了。不要怎样粘，你们自己自由发挥啊。OK， 就是这样子了，粘了上去，把一些重的东西给它压着，最好是压45分钟到一个小时这样了。接下来我们要开始装这个智能控制板，看你们要放在哪里咯。我是放在这里，然后把它的 wire 给接上，红色接红色啦，黑色就接黑色。我们连接的时候要小心哦。当我们连接上了，这个控制板这边就会亮起青色的灯跟橙色的灯。接下来我们要把那个太阳能板的 wire 接上。那些 wire 看你们到时候要怎样给它拉整齐一点呢？总之要给它来到这个控制板这边，它的 socket 是这样子的，一个公一个母，不会差错的，就是这样子。已经连接好了，我们就要在我们的手机那边导了它的 apps。连接成功了，是对的话，它的青灯就会闪了，看到吗？闪一下，闪一下 ，OK。至于它的 apps 方面呢，假如是 Android 的手机，去 Google Play 那边导了呢 ，Solar Life BT。iPhone 的话就去 App Store 那边导了 ，Solar Life。
下载好了过后，打开你们的 Bluetooth， 然后还有的 APP， 你们就可以看到里面的数据了。这个是我的车的电箱的 voltage， 因为我 parking 这边没有太阳了嘛，现在它没有照。现在我把我的 bonnet 放下来了，照到一点阳光了，然后现在你可以看到它在 charge 着 ，OK， 0.4。好了，大致上我们的装工已经完成，它的 apps 也是跟那个智能控制盒已经配对成功了。那么我想告诉大家，假如我们的越野车装这个太阳能板，它的作用是什么？为了让我们的电箱有充足的电量哦。比如说我们的车停放着没有 start engine 3天4天，它的电一定会慢慢减少的嘛。但是我们就是靠这个太阳能板，即使我们的车没有 start engine 也好，它都能把我们的电箱的电太阳能板充回去给我们的电箱，这样子就能让我们的电箱它的寿命长久一点哦。而且之外它还能保持电箱的足够的力量，当我们 start engine 的时候就可以 start 得着了。另外假如那些越野车他们有装冰箱啊，用很多多电的话的啊，这个是你们的最佳选择了。它的好处是什么？我们放在这个bonnet 的前面，它不会阻碍你的地方啊，是 flexible 的，它可以凹可以弯，放在 bonnet 前面不会浪费地方。谁要下单的话可以去到官方网站那边，用我的那个 promo code 就可以得到 10% 的优惠了。谢谢，我们下次再见。